今天做个宫保鸡丁，老少都爱吃。爱吃宫保鸡丁的呀，就按我今天的做法做，保证好吃。鸡胸肉从中间片开，切成1厘米左右的小丁，料酒、盐、胡椒粉1个蛋清，加点老抽、桑葚，1勺淀粉，多抓一会儿，抓到粘稠上浆就行。最后加1勺油，锁住水分。关键呀是这个宫保汁儿，1勺芡，2勺生抽，1勺陈醋，白糖。油热干辣椒、花椒、鸡肉蛤蜊、葱姜蒜，炒到发白，把红萝卜跟黄瓜丁搁里，加入宫保汁儿，花生。有了你開心啲，乜都稱心滿意，鹹魚白菜也好好味。我與你永共聚。